你好 GPT， 请你总结《人类简史》这本书。《人类简史》是尤瓦尔·赫拉利写的一本畅销书，它讲述了人类从原始社会到现代的演变历程，探讨了人类为什么能主宰世界。书的核心分为3个关键阶段。第一，认知革命，约7万年前，人类发展出复杂的语言和想象力，可以创造虚构概念，比如宗教、金钱、国家，这让大规模合作成为可能，使智人超越其他动物。第二，农业革命，约1万年前，人类从游猎采集转向农耕社会，定居驯养动植物，形成文明和阶级。但赫拉利认为，农业让人类更加辛劳，生活质量并未提高。第三，科学革命，约500年前，人类开始相信科学和资本主义，推动工业革命、帝国扩张和全球化。科技进步让人类空前强大，但也带来了新的挑战。最后，赫拉利探讨了人类的未来，认为人工智能、生物技术可能让人类进化成超人类，但同时也可能导致不平等加剧，甚至让人类失去控制权。这本书的核心观点是，人类能统治世界，不是因为力量，而是因为讲故事、相信虚构，并能大规模合作的能力。你对哪个部分最感兴趣？人工智能。赫拉利在《人类简史》的续作《未来简史》中深入探讨了人工智能的影响。他认为 AI 不仅是技术进步，还可能从根本上改变人类社会，甚至威胁人类的主导地位。首先 AI 会取代大量多了工作，不仅是体力劳动，还包括医生、律师、金融分析师等传统高智力职业，因为 AI 能更快、更精准地分析数据并决策，而人类的竞争力将被削弱。其次，大数据与 AI 结合，将让科技公司和政府前所未有地掌控个人生活。算法可以预测甚至影响你的选择，比如消费决策、政治立场，甚至情绪控制。这可能导致个体失去真正的自由意志。最后 ，AI 可能催生超人类，结合生物技术和脑机接口，部分人类可能升级成具有更强智能和身体能力的新物种，而普通人则可能被边缘化，社会不平等加剧。赫拉利警告，如果人类不能掌控 AI 的发展，未来可能由算法和数据主导，而非人类自身。你怎么看？你认为 AI 会带来更多机会，还是更大的威胁？